靠我。很长时间没有听见女人的声音了。睡不着，音乐声太大了。不光是音乐声，确实太大了，无法入眠。你们都睡不着啊？无法入眠。你先回去。你们俩把这分着喝了，就睡着了。走，快去！
这是郝叔给您介绍的律师徐丽。徐律师好。周会长您好。非常感谢您能让我的女儿在这儿跟我见上一面。周会长您太客气了，这是我该做的，也是您的权利。请坐。徐律师，我们楚门的身家性命可都担在你的身上了。会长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力。而且从现在的材料上来看，他们并没有直接的证据可以证明您参与了贩毒。是，我一直都是一个守法的商人，法律上的事情不是特别明白。既然楚莹请了你，她相信你，那我就是对你放心的。我明白。会长，我这边呢会向法庭提交申请，希望能尽早的把您保释出去。啊，之前的律师有提过保释的事情，可是都被拒绝了，可能这个事情有一些难度。之前律师的案例分析我了解了一下，我也研究了一下缅川的法律，也是根据无罪推论的。现在他们既然没有您直接犯罪的证据，那么他们就没有理由不允许您的保释。我想从这一点入手，再让媒体对政府施加压力，把您保释出去，并不是什么难事儿。如果可以的话，那真是太好了。啊，玉江，会长，如果徐律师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我们一定要配合。是，一定尽全力配合徐律师。妍妍，爸爸有很多话想要跟你说，可是现在爸，我有什么话出去说吧，照顾好自己。好，那我跟玉江先说两句。那我们先出去了。我们走了，会长。会长，虽然是郝叔介绍来的人，但是他的底细还是要查一下。是，已经派人在查了。他说他能把我保释出去，这是一件好事，说明他有能力。但是他这个能力是从哪里来的，我们一定要清楚。明白。家里怎么样？敏登最近一直在找印堂。虽然我现在在里面，生意不能停，家里也不能乱。印塔，你多帮他一下。是，队长。楚小姐，您和会长怎么了？是因为集团的麻烦吗？我从来不管我爸他们那些事儿。其实我能看出来您很关心会长，会长对您呢也是很关心的。其实有什么误会的话，父女之间没有什么说不开的。徐律师对我的家事还是挺关心的。楚小姐，您别介意，这可能是我的职业病，做律师的都比较注意细节，因为各个方面可能对我都有用。对不起，就算我多嘴。
当，你真他妈有本事！来，杀了我，我看你怎么跟义父解释。你勾结外人，背叛楚门。我是替会长清理叛徒的，我还用得着解释吗？我八岁就被义父收养，义父对我恩重如山，我怎么可能背叛他？嗯，你觉得你回去跟义父说这些，他会信吗？会长，要是听了你这些表忠心的话，太感人了。说不定会长肯定不会相信你背叛了楚门。哎呀，可惜啊，死人是不会为自己做辩解的。想打死我，我看你回去怎么跟义父解释。要干什么呀？王江，你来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明灯印他背叛楚门，我是替会长清理叛徒。诬陷我？我诬陷你？你在中国被警察给抓了，很快又放了出来。你要不是跟中国警方做了某种交易啊，背叛了楚门能这么快放出来吗？放屁！我他妈是自己跑出来的。林登，把枪放下。王一江，别他妈多管闲事。我来这是会长的意思，会长说了，不管怎么样，等他出来以后再做决定。怎么了？会长的话都不听了？他当了我们大领，他不会为难他们来干嘛？王江。如果现在会长在这儿，我肯定听。但就凭你这么一句话，我凭什么相信你这就是会长的意思啊？我告诉你，今天我一定要替楚门清理叛徒。我是做账的，我可以做账。你谁啊？王鹏。对，王鹏，我可以替印塔做账。我们俩一起从名山过来的，我们一块儿从中国警方那逃过来的。敏登是吧？就是他派杀手杀我们。是他，轮不到你说话。你可以开枪，可是你解释不过去的。我说的是实话。你开枪，你开枪，你怎么跟你们会长解释？有杀人灭口的嫌疑。我知道楚门纪律很严明，你不但解释不了，你直接手下都解释不了。林登，一切等会长出来以后再做决定。我还有其他证据，我有印塔勾结外人的录音。他妈放屁！录音是假的。闭嘴！这个录音是真是假，会长出来自己会判断。但是如果你现在开了枪，
就是违背了会长的意思，你知道后悔。说吧。雨佳，这次真的谢谢你啊。不用谢我，会长让我来帮你的，谢他吧。你这个兄弟这时候能站出来，有胆色，说的是实话。但是你得罪了明灯，他以后会报复你的。林娜，会长快出来了，这件事情你好好想一想，你得给会长一个解释。知道，走团没有参与贩毒，这不是哪一个人说了算的，是法律说了算。政府一定会给大家一个交代，也会给我们楚氏集团一个交代。我今天能够取宝回家，就说明我们的法律是公平公正。我同时也相信政府会依法还我们楚氏集团一个清白。魏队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跟一楠姐联系了？先别急，虽然现在一楠把楚天南保释出来，暂时取得了楚天南跟楚莹的信任，但他们那边的具体情况我们不知道，可别小看这楚门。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要保证一楠的安全，等到安全之后，他一定会主动联系我们。行，散了吧。是。海哥，怎么了？慌慌张张的。孟瑶故意支开了大刘和彤彤，现在母女俩人都不在了。人不在，人不在什么意思？就是不在家。哎，给孟瑶打电话了吗？打了，没人接。喂。啊喂，孟瑶，啊，是我。哦，魏队啊。哦，我记得的，我们在楼下见过。嗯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啊，是这样的，刚才孙墨去你们家，你不在家，给你打电话又没人接，所以我现在打给你啊。哦，抱歉啊，我刚没听见。哎，你不在家吗？哦，我现在跟妈妈在缅川玩呢。缅川？
会长，义父，杨洋。你们认识？认识，在名山，我是松萨克先生的律师。没错，是徐律师把我从名山保释出来的。啊，在名山的时候，你是我义子的律师，现在到了缅川，你又做了我的律师。看样子，我们整个楚氏家族都在你的手里。这都是巧合而已。不是巧合。是缘分，有了这么一段缘分，我的官司交给你，我心里踏实。会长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力。莹莹，嗯，叫阿香收拾一个房间出来，让徐律师就住在家里，有什么要求尽管跟他们吩咐。好的，会长，谢谢你。你替我打官司，这都是应该的。走吧，我带你去休息。好，那会长，我先走了。王云江，带着你的人先离开一会儿。我来告诉你们，你现在的当务之急是给我在一个月之内把天空二号给我研制出来。是。武登，你，我看这样吧，把你在城南的那几个毒品加工厂先交给他管。会长，可印他背叛集团的事情还没调查清楚，您就让我把工厂交给他。会长，您这么做也太偏袒他了。我没有背叛集团。够了，我必须说清楚这一点，我必须要讲清楚。你们两个人都是跟着我很多年的，在你们之间我不可能偏袒任何一方。林德，我理解你，让你把城南那几个加工工厂交给印达，我只是觉得你手上的生意太多，怕你忙不过来。当然，如果你有你的想法，
也可以不交。会长，您让我把工厂交出去，我绝不说一个不字。而且您要是怀疑我，觉得我是针对印塔，您可以让王玉江来调查我。明德，这样，交不交工厂你来决定，查不查你我决定。怎么样？还满意吗？这栋不错，我挺喜欢的，而且相对也比较安静。喜欢就好，那有什么需要你就跟阿香说。谢谢大小姐。不客气，那你先休息，我就走了。好。ทั้งที่ยิงทาทยศต่อบริษัทแต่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ไม่ทำอะไรเลยและยังให้เราโรงงานที่นานเฉินให้มันอีกนี่มันเข้าข้างยิงทาชัดๆพูดเรื่องพวกนี้แล้วได้อะไรขึ้นมาตอนนี้สำคัญที่สุดขาข้ากำจัดยิงทาออกไปแต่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กลับไปแล้วถ้าเราทำอะไรตอนนี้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ไม่ปล่อยเราไว้แน่ครับจะเข้ามายุ่งแบบจงแจ้งก็ไม่ได้แกไม่ได้ยิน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บอกเหรอท่านให้เวลายินทาหนึ่งเดือนในการคิดค้นสกายทูแกคิดว่าถ้ามันทำไม่ได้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จะทำยังไงกับมันงานที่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ให้มันทำถ้ามันทำไม่สำเร็จถึงเวลาเราไม่ต้องลงมือท่านประธานจะจัดการอะไรเองครับแกรีบไปตามหาคนไปจัดการคนผลิตยาอาเจียกับหวังเพิงให้ฉันเดี๋ยวนี้ครั้งที่แล้วถ้าไม่ใช่พวกหวังเพิงฉันคงจัดการยินทาไปได้ดังนานแล้วครับถ้ามันไม่มีคนผลิตยาแล้วมันจะคิดคนสกายโทได้ยังไง徐律师，刚刚真是多谢你了，要不是你跟义父解释清楚，我还真不知道怎么办了。没什么，我只是说事实而已。不过徐律师，你怎么也来缅川了？我怎么来了？你管得着吗？你们俩在名山一甩手就走了，你知道给我惹了多大麻烦？当时情势所迫，我们也是迫不得已，才来不及等你。行了，你不用跟我解释。王蒙的人呢？他不是一直都跟你在一起吗？你让他来跟我说。徐律师，不是我不让你见他，只是现在情况有点复杂，他在替我义父做事情，暂时不方便来见你。不过你放心，他很安全。
做事情。做什么事情？这个就不方便告诉你了。在明山的时候，你们一声不吭就走了。在缅城，他又不能来见我，你让我怎么理解啊？行了，你转告他，我们俩现在什么关系都没有了。会长怎么说？义父把敏登几个工厂交给我打理，但他没有责罚敏登，还要求我必须在一个月之内把天空二号研发出来。一个月之内把天空二号研发出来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当然有问题了。那不是盖房子，加个班就能弄好了。一个科学难题，有的时候一年甚至十几年都解决不了。你只有一个月的时间，一个月之后，如果研发不出来，别说是你，连我都自身难保。对了，我刚才碰见徐丽了。在哪儿？楚门。他怎么会在楚门？他现在是我义父。会长，啊，国外的密码专家联系上了吗？联系上了，叫安迪，是美国著名黑客组织的核心成员，已经安排他尽快过来了。好，这件事情只能秘密的进行，不可以让任何人知道。是。对了，印塔的那个录音有没有查清楚？还在分析，但是知道是不是合成的需要一段时间。有结果尽快告诉我。是。